今天在北京举行的共和国勋章和人民英雄荣誉称号典礼令我十分感动。中国人民在1月份的时候，面对100年难得一见的新冠病毒肺炎，当时手足无措，但在这些科学家的领导下，全国人民同心协力，抱着命运与共的精神，一起到武汉支援当地抗疫。他们必须在全国推行防控，在武汉举行测试、隔离和治疗。当时这个任务可想而知是多么繁重。这一次的授勋突出科学家在抗疫中对疫情的控制和贡献，是国家相信科学、尊重科学的一个最好佐证。